妹妹，谁呀？干嘛？在学我？你学爸爸干嘛？爸嘞？爸爸，你说跟妈妈。爸爸，爸爸又是爸爸。妹妹，谁呀？干嘛？在学我？你学爸爸干嘛？你这个是，你这是哪一招？你是大法师吗？现在很累吧？但是还不知道怎么办。Oh no！ 我现在不知道帮我。我刚刚在洗澡，然后 Yuna 好像身体不太舒服，她今天就先睡着。可是现在的问题是，今天不让她洗澡了。他睡觉。好啊，那我们先让她回房间。可是，你这个是，你这是哪一招？你是大法师吗？现在很累吧？没事没事，幸福吗？幸福，但是还不知道怎么办。我现在不知道帮我。